那有个小厕所，我先去调一波。等会儿你们记得过来。嗯，好的。哎，多放点东西，我就不信没有人来捡。嗯，差不多了。需要我们过来吗？没事，我就可以搞定。你们就等着捡东西吧。嗯，好，我捡了装备就过来。哼，这点幸运儿上门了。哎，有车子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去，这大哥有点厉害啊。厉害厉害，这车就厉害。哦，哎，上套了上套了。我马上过来。小样，又被人家包，可捡不得。哈哈，搞定。开门开门，带队友过来。小鹦鹉掉队友，离门。哼，还有，还是个小姐姐，把队友叫过来，我就放了你。都啥呀？葫芦娃救爷爷都比你强。既然这样，那可别怪我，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面对疾风吧，东归于尽吧。小鹦鹉，你这。